这是清晚漆的一把紫泥扑砂的小汉瓦，容量是60毫升。蜡壶的泥料、窑温，还有做工都是很棒的。虽然小啊，但是拿捏得很有力度。窑温也是到位，和这个工手配合得非常好。这个小颗金扇，还有就是它这个桥钮这个位置金扇。喜欢小品的，这把小壶值得关注。有一个很精工的圆贡盒。